先不说半夜站在女儿门前，不知道想干什么，就刚才那出手的一下，也足以打消我们原本的好感度。不过既然把人都已经带回来了，立刻就送回孤儿院的话，还不知道会传出来什么闲话呢。快去睡吧，别站在这儿了。小雪，马上要考试了，晚上一定要休息好。好的，母亲。一切都和前世不一样了呢。哼，亲爱的妹妹，你会怎么办呢？爷爷，力道怎么样？好了，你也累了，坐下来说话吧。曾几何时，这祖孙两人是那样剑拔弩张，一个誓死不低头，另一个则是强压着孙女的脊椎，想让她屈服。两个人之间哪有此刻1%的温情啊？不累。或许，当一个人重生一世的时候，才能发现曾经错过了多少美好。这个家中，只有爷爷一个人是真心待我。这只手，在上一世也曾紧紧握住了我的，只是那弥留之际的力道太轻，太轻。而当初的我也太傻，全然罔顾了爷爷的嘱托，将薛云两家拱手赠与豺狼。那件事你是怎么想的？爷爷还是那样单刀直入，对待我从来不会像在商场上那般迂回打探。这大概也是上一世那个纤细敏感的我无法和爷爷和谐相处的原因吧。只是这么多年，我早已明白，这是爷爷对看重人的独特方式。母亲既然把他带回来了，那我别无选择，不是吗？那个丫头的身世我查过了，的确是在孤儿院长大，但我却总觉得有些不对劲。那您的意见呢？明明知道我的想法还装蒜，调皮。想要一个人消失有很多种方式，爷爷也向来不是什么仁慈之辈，只要是有可能威胁到孙女的隐患，他并不介意采用一些不寻常的手段。身处薛老爷这个位置，身后不知道有多少双眼睛在盯着，如果不是爷爷向来小心谨慎，现在恐怕早都被那些苍蝇臭虫吞得尸骨不存了。这样终归是有破绽的，更何况就算旁人以为是意外，向来明白爷爷手段的父亲和母亲却心里清楚，到时候肯定会不舒服。为了这样一个女孩，不值。丫头，你虽然从小在我身边长大，但我教给你的都是堂堂正正的东西。那个女孩如果真的是从孤儿院长大，心里面不知道有多少谋划和算计。雪雪原本是一个很优秀的女孩，以前想不通，总是和我故意对着干，成绩也不上不下。这次经逢大难，反倒让她朝着原本的优秀方向努力。可这块精心雕琢的玉石，又怎么经得起那些下脚料石头的碰撞呢？爷爷，不要太小看我哦，我有保护自己的能力呢。那些日日夜夜被臭虫和鼠蚁啃噬的时光，早就给了我超乎常人的意志力和忍耐力。如果这样都输了的话，那死了也活该。你这丫头呀，或许这样也好，我本身就是从腥风血雨中挺过来的，如果没有那些险死还生的经历，也就没有今天人人敬畏的薛家。让小雪经受点磨练也是好的，反正我也在看着呢。那过2天的聚会呢？聚会？遭遇到可怕事件的女孩，在宴会中手足无措，被以往嫉妒着自己的各家千金嘲笑。只有那个名叫凌晨的少年，对自己伸出了手，而我却将这只将自己拽入深渊的手当成了救命的稻草。
还记得仿若洋娃娃一般的妹妹匆匆赶来，上演了一出姐妹情深的好戏。当初的自己只觉得感动莫名，现在回想起来，原来目标是她呀。那时林家正在扩大的关键时刻，需要和薛家千金联姻，也真是难为凌晨那么辛苦的忍受那个时候名声已经被毁了的自己。爷爷，一定要参加吗？这场宴会是姬家小公子的生日宴会。姬家，如果说薛家站在贵族上层的位置，尤其是因为薛家和云家当初的联姻，让薛家更是有着蔑视大多数所谓贵族和豪门的资本，那么姬家则是轻轻吹一口气就能抹杀一切的存在。这个几乎从来表现得不问世事的隐世家族，却存在着让这个国家动荡的实力。那些国内外摸不着头脑的经济泡沫，几乎都能发现姬家的踪迹。他们平日里总是显出淡漠的模样，几乎不与外界交流。几次大操大办的宴会，也都是为了姬家那个唯一显露在外的小公子。可想而知，若是薛家不去参加这次宴会，就算姬家不去计较，也有大把的人想要浑水摸鱼，群起而攻之。我知道了，原来是姬家，这个在上一世我压根儿都接触不到的家族呢。不过沉睡中的老虎摸一摸胡子会怎么样呢？这周日一大清早，我就被母亲带到了最高档的美容会所，从上到下做了个护理。上一世的我叛逆任性，并不愿意参加聚会，这一世的我也没有多么热衷，可作为母亲的云如简直显得有点狂热。每每看向我的目光，不像来自于一个母亲的慈爱，更像是估量着商品价值的商人。小雪，你长得越来越好看了。谢谢母亲。现在小雪变得越来越优秀，如果女儿能进入姬家这样的顶尖家族，我母凭女贵，是不是也能成为人人敬仰的存在？母亲，我的身上有什么不对吗？只是在感慨，你的年龄也越来越大了，生得这样好看，以后也不知道便宜了哪家的小子。